它不通我还可以理解，它是通的，我就有点懵了。这个是最现实的，每天1秒钟只能听这里的，对吧？我们拿一个，是吧？应该是吧？哇，这个东西烧就发黑呀、然后它这个跟它这个是通的，嗯，你要吗？那意思就是说我先监控它，它这个机器就直接带电了。但是我现在又接到那个上面去，把那个上面去控制怎么了？如果，但是它的钥匙是不通的。可以了吗？我要拿起它补。别走，别走，别走。就是直通这个线，它跟进线是同的。那意思就是说，我今天不是得加吗？它这个怎么进？对啊，基金应该是主电源嘛，是吧？但是基金跟进线是通的，你开下去，它这里还是带电的。也就是说你，比如说这里拉一根线到基金，那基金出来的线要去控制什么呢？我要到哪里的电呢？我要带什么？它这里面已经不用你管，那我这个基金要管，基金出来的电源我要往哪里边？我要换什么电？这水箱吗？然后钥匙开关跟后面的受控制的线路是同的，更他妈奇葩了这个，就更奇葩了。这个钥匙开关应该是最先的，电路应该先过钥匙开关才过机。钥匙开关跟后面的控制电路又同。那跟前面就不同。